赵本山大叔早年在娱乐圈顺风顺水，更是收了无数门徒。现在年纪大了，很少在娱乐圈走动了，他的徒弟也已经成才，可以独当一面了。看来了，已经没有什么事情可操心的赵本山大叔。其实还有一子一女，儿子不太在网上露面，但是女儿赵家轩是大家都听过的，现在已经发展成了一个网红主播，粉丝也是很多，但是麻烦事也不少，少不得老爹出面收拾烂摊子。他在直播界里有个很火的名字叫做球球，想必大家都耳熟能详吧。球球与网红鼻祖天佑之间的感情纠葛想必大家都知道，两个人是情侣关系，举止亲密。其实球球之所以能在直播里成为网红，还是靠着本山大叔的名气，粉丝给他支持，就像是支持本山大叔一样。如果他没有赵本山这个爸爸，想必没有人认识他。靠着赵本山这棵大树，无论在网上怎么发疼也没有一点风浪。当看到本山大叔那样老态龙钟的脸出现在镜头前时，可以感觉到本山大叔对子女的宠爱，真是父爱如山啊。啾啾不仅做主播，还涉及一些其他的领域，比如电视剧。啾啾演过一部网剧，当时抱着试试的态度去看了一眼，简直是不忍直视，就连名字都是天雷滚滚，让网友不停吐槽。近日媒体爆料啾啾又出演了一部古装剧，从照片上看来还不错，穿着古装服饰，装扮还是蛮清秀的，那一张圆乎乎的脸倒挺适合啾啾这个名字，还能看到林子聪等人，估计还是一部网剧，不过演技应该不怎样，但是只要有本山大叔在背后撑腰，这点投资还是没问题的。只要爸爸赵本山在背后支持啾啾，就算啾啾胖成一个球，也照样有投资去演电视剧。他这一身的古装粗布衫，丝毫看不到一丝柔弱婉约，倒是有几分东北汉子的爽快劲。觉得像啾啾这样衣来伸手、饭来张口的小公主不适合进军娱乐圈，这样直爽的性格不适合在娱乐圈摸爬滚打。网友看到照片之后也是大呼受不了，还说果断弃剧，看不下。大家觉得啾啾古装造型漂亮吗？适合进军娱乐圈吗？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